十分惹味嘅素菜，350g 五香豆乾，切開成36塊，35g 去衣蒜瓣，剁為蓉，35g 豆豉，剁為蓉。大火熱鑊，以下3湯匙油，油熱下豆乾，大火兩面煎香約3分鐘，盛起油流鑊中，35g 蒜蓉，35g 豆豉蓉，250g 甜椒粒，2茶匙甜紅椒粉，1湯匙生抽，2湯匙桔汁，2茶匙糖，2湯匙清水，大火炒勻1分鐘，豆乾回鑊，2湯匙味淋，大火炒1分鐘，做好啦。